Supreme Master Ching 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Durante más de tres décadas, la Maestra Suprema Ching Hai ha iluminado nuestro mundo con sus enseñanzas divinas. Una maestra totalmente iluminada, imparte el método Quan Yin de meditación a aquellos que desean descubrir inmediatamente la naturaleza de Dios interna y alcanzar en una vida la liberación eterna del ciclo de la transmigración. El método Quan Yin ha sido practicado por todos los maestros iluminados, tales como Buda, Jesucristo, el profeta Mahoma, la paz sea con él, y Guru Nanak. Ella enfatiza que si siempre recordamos a Dios, ofrecemos servicio desinteresado a otros y seguimos las leyes del universo, alcanzaremos nuestro potencial más elevado como humanos y comprenderemos verdaderamente nuestro propósito en la Tierra. La Maestra Suprema Ching Hai es un extraordinario ejemplo viviente de compasión, enviando frecuentemente asistencia material y financiera, además de amor, a los refugiados, los desamparados, las víctimas de desastres naturales y a otros que necesitan ayuda. En el 2006 recibió el Premio Busi de la Paz, considerado el Premio Nobel de la Paz de Oriente, y ha sido honrada a través de los años con otros numerosos premios y galardones por sus excepcionales obras filantrópicas y humanitarias. Una verdadera voz para nuestros preciosos amigos animales. Ella promueve la pacífica y amorosa dieta a base de plantas y prevé, con el despertar de la humanidad hacia lo sagrado de todas las vidas, un tranquilo y glorioso mundo completamente vegano, donde los animales y las personas viven en dichosa armonía. Sus iniciativas para difundir la tendencia vegana son diversas y han incluido la distribución del volante de vida alternativa, la cadena internacional de restaurantes veganos Loving Hut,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además de hablar regularmente con influyentes líderes de gobierno y medios de comunicación y participar en conferencias televisadas sobre el cambio climático, tanto si somos conscientes de ello como si no. Sus esfuerzos han tenido una enorme influencia sobre la conciencia mundial del estilo de vida amigable con los animales y de cómo esta benévola forma de ser puede traer paz duradera entre las naciones a la vez que salvamos nuestro planeta del cambio climático. A lo largo de los años, la Maestra Suprema Ching Hai ha viajado por todo el mundo, desde las Américas hasta África, desde Europa hasta Oceanía, y ha ofrecido cientos de discursos al público y a sus discípulos sobre una variedad de temas espirituales. Hoy somos bendecidos con la presentación de una de estas reveladoras conferencias titulada Mantente en contacto constante con el poder del Maestro Interno, dada en chino el 19 de octubre de 2016 en Taipei, Taiwán, también conocida como Formosa.吃饭人也一起进来，我要吃什么，大家一起进来。好大哦！谢谢师傅。我是第一次面对男众，平常都是女孩子站的嘛，有没有？今天你们在那边哈。OK，OK吗？ 进来了，现在又怎样啊？啊，看看就行了哈。好大的地方啊！在台北能住到这个地方，真的很了不起，很有文化，谢谢。
师父帮我们留这个地方，有吗？我们现在都没动，现在，你看了，嗯，所以现在有，嗯，谢谢师父。大概是本来是你们的吧，没有人能站哈。 五年都空了哈，哇！今天好换啊，平常都每天都有人来共修啊。今天不是共修时间吗？今天是今天是今天是。我们这边每天共修。不是工作。每天晚上。有共修。 OK。 我们平常是六点半开始，那现在还有一些人还没有到。对呀，六点半了。刚好哈，very good. I'm very happy for you. 表示说有修行，有认真。OK， 行了，就物质方面而已了。那边也有多修啊。 不是来坐一坐，然后习惯，一坐不行这样，就跟吃饭一样，睡觉一样，坐久就会习惯，然后就认为是就是这样，来一来而已，根本没有专心啊，没珍惜啊。你们好好那边修行就好了啊，外面不要管他那么多 ，OK？ 我喜欢比较偏僻的地方，比较没人。 那种地方，不过你们这边好好，有东西吃在下面啊。怎么能够给那么多人够吃吗？你吃的是什么？米粉啊。等一下可以看。啊，什么？等一下可以看。是，我们有准备。有看到，有看到整个那个很大的桌子。不过谢谢。 我中午吃过了，如果中午不吃，晚上才吃一点。如果有空，好吗？没有空，就等明天中午还来不及吗？你懂吗？有时候这样，看情况。今天中午有吃了，所以谢谢大家，你们自己用 ，OK？ 师傅来看你们而已。OK，Thank you。吃饭也是要负担哦。 不是钱的问题而已，就是业障。你们吃的话很小，很小代价啊，师傅吃什么都代价很高，规矩是这样。如果有空会念出来给你们听，当名字要干什么干什么的，因为有好几个想当名字，他真的不知道。 他们真的不知道，他们讲什么的，了解吗？如果我念出来，那肯定他也许不敢了，情也不敢，懂不懂？可以就是看到师傅，每次看大家了，啊，如果不骂一骂就笑一笑，然后就没事该了，不是这样了，懂不懂？那边很多事情发生的，看一个人而已，有时候九 percent 多了业障，懂不懂？额外还要回去又洗20几分钟。 30分钟，除了打坐每天要6个小时以外，如果看人呢、啊，我讲不完了。比方说异性哈，异性像1000人左右哈，要两三次个月要洗业障，每天要7-8个小时。如果能够的话，当然不能啊。然后就中间的时候，别的业障也来，来不及洗啊。 而且嘛，要做这个做那个做那个，不能做那么多小时洗的，而且要等2-3个月才洗得完，在中间业障还是要背的，听懂我意思吗？别人就这样子，不是说，每次出去就笑笑笑笑，然后跟大家开玩笑，每个人笑歪歪讲，不是那样的，那个是外面一点点工作而已，当然是很辛苦。 而且，如果你没有好累劫的福报的话，你上台讲经一两句就已经倒了，听懂吗？还不要算到硬性的。
因为来不及习的，所以在用前世的、累世的那个福报来习。然后如果不够的话，其实也不够的，有时候，够是够了，不过还是会影响的身体啊，我们这种精神啊，不同的方面。 然后佛是在那边教训他一大堆的，然后佛是在那边教训他一大堆的，就很像这不错了。真的，一天一餐可以的，懂吗？我自己就好了，然后佛是在那边教训他一大堆的，就真的像一个爸爸一样。说你啊，这个人啊，看看那个这个盘子是做什么，他说这个是用洗澡的，啊，懂吗？你以前和尚都没穿鞋子，一进来要洗澡，才进来道场啊。然后释迦牟尼佛就问他，那个盘子平常用洗澡的，能不能用来喝汤啊，吃东西啊，啊，他说不能啊，不能，哎，这个用途是不一样。释迦牟尼佛就是说，你就要伤那个样子，<笑>就不能用在比较跟高雅的地方，所以你要当好一点的徒弟了。
所以我们晚餐可以偷吃哦因为是大猫咪头不知道臭豆腐了他如果吃一下的话一定也是我会再想吃的因为我以前刚来的时候一进过那个刚来台湾我进过臭豆腐哦这什么东西我就赶快把没有了把快点来给我跑得好快好快我原来也就忘了 Oh my god What is that 的一景 What is it 的一景 Taiwanese people What kind of thing 的一景 所以好几年都不吃的，懂不懂？年纪纽约回来那种等等，去印度回来也不会吃的，好久了，已经有徒弟也不会吃。就有一天我去蜜瓜，刚来就没东西吃了，没带东西来，然后他们就带来一轮蜜包那个臭豆腐在塑胶袋里小小包，看起来很善良，懂吗？因为看起来是一点点泡菜嘛。 然后那几个那个三角形那个黄黄的 OK 看起来像煎啊加那种豆腐一样刚好肚子饿嘛走路已经很久了在山路那边就要走路才能进去不能够开车进来啊然后就他们就骗我一边讲话一边吃啊然后我就吃了没想没闻到讲话忘记了 然后吃下去哦吃那个以后就哇喜欢了他本来坐一坐然后就走了结果他们说你们还会来的总理的中心也赶过来所以我就不忍心了然后有那个借口就吃不过平常晚餐 吃的比较不大了，OK。如果要吃的话，啊，就多练武器了，回去多打坐。但是我跟你讲，我从那个差不多半夜啊两三点，大概两三点以后到两三点中午啊，就是那个阳的时间嘛，然后那个以后就是阴的时间。 这个是给那个佛定的力量做主的，然后大家回来晚上也是累了，懂不懂？然后那个压力比较大，那佛定力量也比较强，所以呢还好有观音房，吃的可以回去洗，懂吗？哎，多观音观光洗一下，啊，不过你们平常的人哈。 吃东西的话，就代价没那么高了。名次的话，哇，很高。那你们吃的话，比如说，就有那个，一不是两 percent， 那个业障而已，懂吗？哎，难免啊，哎，人家种菜啊，也是他们也有业障，我们也承担一点福报给他们，不过很小。当名次的话，哇，他们开价很高，哎。 所以如果吃太多就不行了，你懂吗？也可以啦，就后面要打坐很多就对了。不过名次本来要打坐6个小时了，最少了，懂吗？当然最少的。然后还要替徒弟打坐多一点，然后出去外面又回去又多打坐一点，什么都要，什么都代价很高就对了。啊，有时候。 我跟助手讲话1个小时而已，也是很多 percent 业障，听懂吗？那规定是这样的，哎，普通的人是没关系，没有那么多。那个住户那个名字，他故意这样子，懂不懂？那个代价很高，所以平常那个吃中午就够了，我是平常一餐就 OK， 哎，过来中午就吃饱了就不用了，晚上今天都不饿，都不想吃。 比方说讲昨天也是这样的，今天也是这样，懂不懂？为什么想吃？不过可以吃呢，奇怪。<笑>啊，不想吃没关系，吃就可以的。所以我们吃饭呢，或是做多数东西都是习惯了，然后又被那个外面拉拢嘛，诱惑而已。如果我早一点回去的话，就回去可以打坐睡觉了。
啊，结果做，我说 OK， 我做两分钟而已，结果就到现在还在。不是那样子而已了，等一下回去，整个晚上要打坐洗这个臭豆腐。因为已经过了时间了，懂不懂？过那个肯定时间也是，然后我还见大家那么多，哇！等一下，明天、两天、后天，哇！如果来不及打坐的话，会出问题，懂不懂？内边、外边会出问题。哦，我要跟你们讲，吓坏你们！你们本来都想当名师的，是不是啊？所以我不敢吓坏你们。有空我再念一个历史，给你们知道，当名师是怎样、怎样、怎样的，懂不懂？动不动就业障，看谁都有业障，出去外面吃饭，回去又打坐几个小时，懂不懂？哎，比方说出去外面自己的饭馆还是一样，懂不懂？不是说外面的饭馆而已更糟糕，外面饭馆有时候他们说他们洗干净，不过没那么干净了，我还会闻到那些鱼啊、肉啊那些味道，那个盘子即使洗在机器里面了，热度已经100度的那个热水啊，还有肥皂什么，还是会有味道的，懂不懂？那不过味道是不是糟糕了？业障还留在那里，你能不能想象鱼的味道而已，还留在那个盘子里面，然后四周围洗那么干净，何况业障呢？就看不到而已，懂吗？所以出去就哇，回来就很辛苦了。在这个世界上没什么免费的，没有什么你能心想或是觉得好的东西是免费的啊，代价很高，听懂吗？哎，是普通的人，是普通修行人还 OK 的，这单位名士啊，哇，他不让你心想任何东西，了解吗？是虐待到底的才行，你不要你就走了嘛，就是这样，了解吗？你不要你就运回来，你运过来，我们这个是我们的地方，我们有自己规矩，谁叫你下来，懂吗？又建业好了，哎，规定好，听懂吗？你不下来就算了，你下来的话要守规矩。比方说我们这个台湾人嘛，是自由自在，然后这个国家真的政府蛮好，很自由的，除了你不要犯什么法就 OK 了，而且呢，哎，没有人去监视你，没有人去监听、监看你，没有人烦恼你什么，了解吗？你们住台湾的不要理所当然啊，政府好，我们要拥护 ，OK， 拥护不要做什么给政府麻烦，即使小事情，每个人做小事情的话，那政府要一天到晚整理，懂不懂？然后要罚，他们又不好意思，又不罚不行。比方说这样，然后每个人都是这样子的话，国家乱掉了，政府没办法，没有空档时间，能头脑想到更大的事情，懂不懂？外交啊，给国家更光荣进步啊，了解我意思吗 ？OK， 我们特别修行的人要小心 ，OK 哈，要注意这个方面，不是我们怕什么，就是我们应该做的嘛，好的公民是好的东西 ，OK。如果一个国家和平，我们修行才好啊，了解吗？如果台湾没那么自由的话，你们不能来这边做那么多人了，哪有这样？很多国家不能这样啊，诚恳跟你们讲的 ，OK。如果你们不相信，去别的国家玩一玩，隔壁什么的，我是不管了，先学去学去看看，了解吗 ？OK， 呀、yeah. ，为什么讲到这个地方？抽到，你知道吧？对呀，我就是说，像是你现在不吃也可以的，懂不懂？就吃点给大家结缘嘛，跟世界结缘，不吃也可以，不会怎样。所以我们修行了以后就不觉得很重要，其实我吃的话也很简单啊，入国吃饭的话就买饭跟一点绿绿的菜啊，然后这样子就跟一点酱油啊就 OK 了，然后就水果啊，不然的话泡面呢是最简单，不是那种比较复杂的泡面，不是很简单，台湾的那些
没有了，然后只有一包烧香，那个没什么很浓那些啊，没什么辣那些，OK，这可是那个因为那个咸咸的味道还习惯，懂吗？所以吃那个给他不要想那么多，给他们让我空档也可以做别的事情，不然不吃也没关系了啊。刚好那个是水果酒，对了，就是前面吃水果嘛，吃了已经饱了，就吃那个泡面也不会觉得怎么很有胃口了，懂不懂？那煮了臭豆腐，今天就剩了，真的又忘了。台湾是这个臭豆腐真的太厉害了。<笑> 也没关系了，OK了，可以，懂吗？就晚上最好不要吃那么多。不过如果你们不习惯的话，晚上如果不吃就睡不着的。我有时候睡不着，佛经也有说嘛，因为那个时候释迦牟尼佛的徒弟，他们人都一天吃一餐嘛，因为有很多理由嘛。第一次去透过嘛，自己去透过过日的。 如果整天去透过的话，那什么时候去讲经呢？去打坐呢？懂不懂？哎，而且那个时候晚上都没路啊，没有路灯啊，然后看不到啊，等等，所以一天一餐就 OK 了。然后如果有人来供养的话，你不能等待他整天煮饭给你吃了，一天三餐的样子呢？ 怎么能够嘛？懂不懂？然后什么时候佛就上台讲经啊？什么运行啊？什么一大堆的啊？那个是两个理由。第三就是因为那个印度的和尚的传统，自古也都是这样啊。第四，也许因为佛也知道晚上就是属于那个运气的地方，属于那个佛定的力量嘛啊，所以我们吃的话代价很高。 比那个中餐高，所以事实上我们吃一天一餐就 OK 了，就习惯了，真的习惯了。啊，如果今天没有去医院，然后没有那个慰藉来这边的话，我就早都回去了，根本没想到吃任何臭豆腐、香豆腐什么都不会想到的，了解吗？因为回去会忙自己的那边啊，外面的事情，然后就。 就不用再想，你想你不想的，不是因为就勉强自己吃，一天一餐，然后晚上再想的数，不是不是，很轻松的，了解吗？哎，除了比方说有时候生病啊，然后中午不能吃啊，我是忙啊，我是旅行的时候没东西吃，然后晚上就吃一点，当然要代价啊，要打坐更多而已 ，OK。 在佛经也有说，如果和尚啊，如果在旅行的时候，不知道什么时候才碰到那个村民和士人民啊，能够透过，所以随时可以吃没关系的，了解吗？就要知道这个世界有什么都有代价很高，对不对？OK， 晚餐比中餐代价比较高。OK，对那个所谓的名师的话，哇，啊，好多倍高。 不过没关系，他可以消化了，就是晚上就不怎么很好可以吃的，最好他不想吃就不吃，了解？嗯，佛也不是说禁止，只是很多不方便的地方，了解吗？哎，和尚嘛，和尚不能整天去透过，了解吗？早上去透过，中午回来吃，然后就洗澡啦、刷牙、洗脸啦，休息啦，然后等下下午就开始讲经说法、打坐。 我是做别的事情嘛，听懂吗？哎，就不能整天去透过啊！不是，如果有人来供养，像那个，他们有上个月下雨嘛，就佛都让他的住家人留在一个地方，因为他们衣服不多嘛，如果每天去透过的话，恐怕回来没衣服穿了，下雨季啊，所以就湿嘛，所以他佛才让他们留在一个地方，再给然后徒弟来供养。 人家来供养那个时候，就没什么大卡车跟我们一样，带那么多菜、那么多饭来那么快，了解哈？所以一天煮给他们的餐已经 OK 了，了解吗？很多不同的方面是这样。不过我们如果
想要像那个八关斋戒那个一样，一天一餐的话也可以，就是看你们体力了，看你们要不要，能不能呢？我不用勉强 ，OK， 就是知道晚餐吃少一点，然后打坐多一点，了解。有观音法门能够化解一些，就是我要利用这个情况吃太多，因为有很多人没得吃嘛。可伊斯兰嘛教哈，他们一年有一个月烧拉玛丹，啊，从早上到晚上都不吃的，晚上以后才吃，懂吗？晚上才吃。第一回也许那个时候，那个教主穆罕默德被人家追杀，追哪到处都要躲，要想起来嘛啊。然后如果他们拉玛丹就是集合很多人呐、啊，所以不能白天煮饭什么，就比较不方便啊。白天就躲起来打坐什么的，然后晚上才可以吃饭哎。你在煮饭呢、啊？因为那个时候没有电炉什么，没有瓦斯炉，所以一煮饭就烟了，懂吗？烟上来，而且很多人啊，所以他们才这样。第一、第二，要他们徒弟啊，就了解别人的苦心了、啊，同情那个贫穷的、没东西吃的人，因为这个世界这个时候还有百千万亿人，去睡觉的空肚子去的，整天没得吃的，小孩也都有。你们看电视也就晓得，看电脑你会知道，还有看电视，看普通的电视的话，还有看电脑也代价很多，所以你不要那个眼睛不要黏在那里哈，该看就看 ，OK。我都没看了，他们有放电视，在我山洞里面一个小小的角落的，不过我都没看，啊，他们到处都放电视，我。目前都没有看，但是没时间，而且没兴趣，而且看了，等一下又打就很辛苦，也是代价很高，懂吗 ？OK， 那你们的话也是会有代价了，比较小一点，就是还是要多努力，比平常打多才能够啊、化解那些，因为电视啊、电脑啊，就是。普通的人嘛，懂不懂？忧虑很多，竞争力很强，压力很高，所以我们看他们，有时看他们做事情，跟他们沟通，就会开一个通道给否定的力量进来。所以晚上后来你们就会做噩梦，不是说怎么乱七八糟的梦，不是打坐有所不闻，不过看一点是没关系的啊。大概半个小时、一个小时 ，OK。除了你吃供酒是没办法，多念五七 ，OK， 多打坐。这个世界有什么好玩？都是代价很高，连我们菜呀、啊、也堵的，不是因为化水的关系而已，不是因为我们那个地已经堵了，也不是因为我们水已经。堵太多了，快死了！我们的水啊，多数都是死了，死的水的，不是没有灵气的水，没有滑稽的水，了解吗？我们没办法最后了，不是因为那样子而已，就是因为很多的菜啊东西都会自己有毒分的，所以不是吃很多就好了，了解吗？不是。而且吃很多复杂的东西，混在一起，肚子不知道什么分类，懂吗？等一下呵呵就有问题。不过人类多数习惯了，所以不吃才不行的，懂不懂？不吃才不行。那尽量吃刚好，那也不用说很多很多很多才补，不一定。OK， 越多东西混在一起的话，那个毒的越多嘛，懂不懂？有时候跟这个跟那个不合啊。然后我们就混加一起吃，又增加它那个否定的副作用 ，OK， 然后就有这个病那个痛，然后就不知道为什么。不过我们吃饭菜的习惯了，不是每个菜都毒的，不是每个水果不毒的，连水果也有一些毒的，不是每个谷类都
好的，懂不懂？饭是 OK 的，急症内科 OK。那 我知道很多，我现在不讲一讲，你们就不吃饭了，就怪师傅说我在抽了抽了，都不敢吃东西。师傅说都煮了不敢吃啊，没关系，多努力，打坐 OK。内面也随时要跟内在沟通，要跟师傅力量沟通。不管那么多月亮星星了，他们自己会加持的了 ，OK？ 不用注意外表，外面太多，了解 ，OK？ 因为师傅的力量随时都在，那个星星月亮有时候会盖住了，而是有时候季节不一样，要没有，懂吗？就是那个 Master Power 随时都在二十四小时不停，那我们就靠那个。因为那个是我们本人自己的，没有借别人，懂不懂？佛的力量，佛性，也释迦牟尼佛有，不过我们也有，是我们的本心的嘛，了解吗？我们要把它挖出来，给它多发达，多练出来给我们用而已 ，OK？ 靠这个是最好，因为师父的力量，不是佛性，不是 Christ 哦，都一样，在我们里面了。运行的时候，给他已经行起来，把它打开，让它显露出来了以后，就我们就沟通了，懂不懂？跟那个大的师父，宇宙的沟通，所以我们靠那个是最可靠的，了解他 ，OK？ 然后别的星星、月亮、太阳能加持我们的话，都更好啊。慢忙一点，懂不懂？就 OK 了。然后吃饭的话，最简单，够营养就好了。有一些人吃很多，不过也胖不起来，然后还是病了，懂不懂？不过不是说靠一天一餐才成佛，不是，不然很多饿死的人会早成佛。哎，我是蛇啊，比方说蛇啊，他吞进去一个大箱啊，然后他躺在那边。几个礼拜一个月消化，因为他没有消化的那种系统，不像我们那样，他竟然靠里面那种浆啊什么那种化学什么的慢慢消化啊。我开玩笑了，哪里蛇吞到一个大象，你们还在那边静的静静的认为对的吗？师父讲什么何道理才相信，如何道理就不能相信。这要开玩笑的啊 ,OK。因为有一本书嘛，叫Pretty Prince, Little Prince, 小孩子嘛，他画有一个一条这样，然后上面凸出来很大的，然后他就跟大人你怕不怕，那个大人说我怎么怕一个帽子呢。然后他觉得大人没有想象力的，是啊 ，OK 哈，你们不要吞大象就对了 ，OK， 就可以消化很久。我们吃简单的话，那个肚子比较简单消化啊，你不用一次吃那么多样啊，懂不懂？比方说今天吃一两样，明天吃一两样，中午吃那样，早餐吃那样子。OK， 不过如果肚子饿不舒服，一天到晚打坐就想到面包的话，拜托要去吃 OK。我吃一餐，因为我能够了解吗？然后我不会想到弄别的东西了，我想就去吃了，我没这么严肃了，了解吗？不过不想啊，除了你拿臭豆腐上今天的表现，真是开。太会懂事了。那如果能够就是不能不要勉强 ，OK 哈、OK 了，就是这样了，大家看好了啊，我回去了，九点了，轰。Thank you.
我说我爱你们觉得不一样，他说 I love you 是不一样的。I love you guys. 谢谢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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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Para más detalles, por favor visite www.supremamastertv.com/bmd.